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给我点个赞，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现在的天气已经开始炎热啦，很多人家里都开空调啦，忽冷忽热的空气特别容易让人感冒咳嗽。很多人咳嗽吃药打针都不见效，其实咳嗽问题是肺的问题。想要从根本上解决痰多咳嗽的问题，就要润肺清肺热，保护肺部健康，才能够从根本上解决咳嗽问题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清肺润肺的食疗方，可以快速的帮助我们止咳化痰。这个方法也是一位邻居老奶奶分享的，真的是立竿见影，吃一次就见效。首先我们要准备一个罗汉果，罗汉果味甘性凉，归肺大肠经，有润肺止咳生津止渴的作用，适用于肺热或者肺燥、咳嗽、百日咳以及暑热伤津、口渴等。此外还有润肺通便的功效。罗汉果是一个非常好的药食同源的食物，从中医的角度来讲，具有很好的清热、润肺、化痰的作用。本身可用于治疗风热感冒所致的咳嗽、痰多。此类患者表现为头晕、头痛、恶寒、发热、咳嗽、痰多，以黄痰为主。很多患者还可以表现为痰黏，不易咳出。甚至有些患者还会出现痰中带血丝，甚至有咳吐、脓血的情况。很多患者还伴有咽喉肿痛，同时伴有胸闷、胸胀。对于此类患者，采用罗汉果进行治疗，效果是非常显著的。除此之外，罗汉果还可以用于治疗慢性咽炎，常用于老师或者说话比较多的人，频繁的说话导致咽部不适。慢性咽炎可以采用罗汉果代替茶饮来帮助患者快速改善临床症状。同时，罗汉果本身还可以迅速帮人提供能量。现代研究发现，罗汉果里面含有一种比蔗糖甜10倍的甜味素，可以快速的帮助人体提供能量。此外，罗汉果还有一定的抗衰老作用。由于罗汉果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 硒， 可以帮助人体延缓衰老。罗汉果如果大个的，只要用半个就够了，小个的一整个。清洗干净，用剪刀把它拆开，剪小块，这样更方便它的营养物质释放出来。接下来再准备2克的金银花。从中医的角度来讲，金银花具有清热、解毒、疏散风热，同时还具有解毒止痢的作用。金银花有清热解毒的作用，可以治疗咽部的红肿。很多人咳嗽咽喉都会特别的不舒服，有疼痛感、扁桃体发炎、化脓，这些症状都可以采用金银花进行治疗。除此之外，金银花对于人体其他部位的创伤也有一定的清热解毒的作用。对于风热犯肺引起的咳嗽有一定的治疗作用，比如出现了咳嗽，咳黄黏痰，痰黏稠，而且不容易咳出，同时伴有鼻塞、流黄脓鼻涕、口干、咽喉肿痛、小便黄、大便干、舌红、苔黄等等，这些症状都属于风热犯肺引起的咳嗽。用金银花泡水，效果非常的好。接着再准备10克左右的百合。百合是大家都非常熟悉的滋补品，特别适合养肺养胃，对于慢性咳嗽、肺结核、口腔溃疡等疾病都非常有益。百合具体有润肺、止咳、化痰、清热、解毒的作用。呼吸道感染或者非感染导致的咳嗽，食用百合可以清热、解毒、润肺、生津、止咳，对于任何原因导致的咳嗽都有非常好的效果。百合可以和莲子、红枣、银耳一起炖汤，对于咳嗽的患者
可以通过百合莲子红枣银耳汤来清热解毒，还可以补充水分以及补充机体所需要的各种微量元素、维生素，也可以增加肺部抵抗感染和其他理化因素导致的呼吸道分泌物增多、咳嗽加重的临床症状。因此，在各种原因导致的咳嗽患者，可以用百合来煲汤、煲粥、煮水喝，都非常的不错。除此之外，百合中还含有多种生物碱，这些生物碱可以起到改善支气管、平滑肌痉挛的作用，改善呼吸道症状。同时，百合中的这些生物碱对人体的代谢还有一定的辅助治疗，帮助人体调节代谢、调节免疫功能、预防感冒。百合用清水清洗干净就可以啦。接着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倒入锅中，加入大约2000毫升左右的清水，用大火煮开，再转小火慢煮20分钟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都看到这里啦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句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个赞或评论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，我们打开盖子就能够闻到一股花香味，然后加入1块冰糖，搅拌融化。冰糖能够润肺止咳，对于肺燥所导致的咳嗽、咳痰的人，适当的使用一些冰糖，能够通过滋润肺经而有很好的止咳效果。冰糖对于气血不足的人，适当的吃也有很好的补中益气、增强身体素质的好处。把冰糖融化之后，我们再用漏勺把里面的汤渣给它捞干净，直接喝里面的水就可以啦。这档百合罗汉果精盐花茶有非常好的滋润作用，不仅可以理气健脾，还可以燥湿化痰，可以养肝滋阴润肺。尤其到了现在这个季节，经常会感冒会咳嗽痰多，我们就可以经常煮这道茶来喝，给家人、老人、孩子都是可以喝的，可以帮助我们润肺止咳化痰。经常煮来喝一喝，对于我们的肺部有非常好的保养作用。咳嗽是人体的一种保护性呼吸反射动作，当异物刺激性气体、呼吸道分泌物等刺激呼吸道黏膜的感受器时，就会传到沿随咳嗽中区，引起咳嗽。长期咳嗽一般是患有某种疾病，比如发烧啦、呼吸系统的感染、肺部肿瘤、肺结核等。如果没有及时对这些疾病进行有效的治疗，咳嗽会一直延伸不愈，甚至会越来越严重，对肺部也有一定的影响。所以平时我们只要感冒啦，就要赶紧煮点保养茶来喝。这道茶可以预防感冒，对于咳嗽效果非常好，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试试哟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